乡亲啊，过来这件是坐霸王车。艺人露露的爸爸是客运车司机，为台中载一个女乘客到新北市的南口。到位了后，这个女乘客骗讲要落车去甲男朋友提钱来付车钱，总共是3600块。结果这个露露的爸爸等半点钟拢等无人，真气愤去报警。南口分局马上调监视器，随着抓到人咯。讲这个女乘客。规身躯拢是穿名牌，干那迄双鞋仔都要4万块，但是伊竟然花无钱，讲身躯顶剩300块，妨用诈欺罪移送法办。我身上300块，我先上去跟我男朋友拿钱。不好意思，要等一下。等我5分钟。声声句句讲要去找朋友提钱，爱计程车司机等5分钟，不过这一等半点钟过，也是无看人。这个不幸当着坐车无付钱的司机，是一个艺人的老爸。汉来伫面册顶悬受气的露露写一篇几百字的文章，替开计程车的老爸抱不平。露露的老爸透早9点透过叫车 App 载着一个姓陈的女乘客，要为台中市新港再到新北市的南口。11点50到位了后，车主3600，不过查某囡仔无够钱，讲要落车找朋友提钱，结果都无看人。爸爸就是觉得爸爸平常开车很辛苦，然后就是遇到这种乘客。但也没办法，就是遇到就遇到了。露露讲，老爸到南口的派出所报案，好在在路口的监视器应该有翕到这个女乘客。但司机等候半小时之后，仍未见其返回，因而报案。本分局获报后，立即派员调阅监视器，查获嫌疑人。警方嘛按照线索抓到这个84年厝姓陈的查某囡仔，发现伊打扮是正死行，穿一领黑色底版的衫配底裤，穿的是出名运动品牌的流行鞋，一双就要39800，送大概是计程车钱的11倍。规身躯的清查是开袂少钱，不过煞对外讲，家己敢若300块，互人想袂晓。警方问话了后，将伊按照诈欺罪移送法办。乌有恶报，嘛再一遍证明人咧做，天咧看。Hello， 我是冯薇芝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